大家好，我们是专业做这种废旧手机、烂平板的回收的啊。这是一个客户发过来的一些报废手机，然后看一下这些报废手机的价值啊。像这种比较老的，它是不怎么值米的，这是只能值10米的。但是像这种啊，看着挺惨，没屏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主板是好的，这就能回收280米的。然后值得一说的是这个游戏机啊，这个游戏机杂牌子的不是很值米啊，但是这个索尼的这个就可以啊。这个的话。像这台啊，这台的话是屏坏的，如果这个是屏好的话，这一台就能回收140米的。像这个屏好的啊，像这个屏坏的2代的就只能回收50米，屏好的就能100多米啊。看这里啊，这就是2代的，然后真的这里能抠开的啊。如果说你们也能收到这些废旧手机啊、烂平板，还有这些破旧笔记本啊，咱们都是常年大量回收的啊。如果你也想做报废手机回收行业啊，然后不会做的，可以。给我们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啊，找我拿个报价单，直接开始干就可以啊。